我倒要看看这冰霸杯真能保冷吗？先看原视频。夏天移动小冰箱，900毫升的大容量，够我喝一天。304不锈钢内胆轻松锁住温度，够了它一整天都能喝到冰的。欧了，冰霸杯我买回来了，它是900毫升的容量，内胆304不锈钢，保冰保温，这次价格总结不到吧？它的容量挺大的，对比一下，差不多2瓶饮料。它的外壳也挺有质感的，也是不锈钢。内胆标注304不锈钢，它的盖子是双饮口设计，这个是喝水的，这个是插吸管喝水的。我们先用304不锈钢鉴别液检测一下，3分钟过去了，颜色没有变红，是304不锈钢。Nice。那它真的能保冷吗？我现在放一个大冰球进去，把盖子盖好，看一下时间，中午12点07。我们等等看。长按视频下滑找到赞赏视频，打开就可以看到免费的小花花，每天都有3朵，可以送给你喜欢的作者。我也来试试，长按视频下滑找到赞赏视频，看真的有免费的3朵小花花，真的可以送给我喜欢的作者。你们试试会有小花吗？现在我们再来看一下时间，晚上6点06，也就是说差不多过去6个小时。我们来看一下里面的冰球融化了吗？居然没有完全融化，融化了差不多一半，想不到这冰霸杯还真的可以保冷。那要是早上上班带上一杯冰块，一整天就可以喝到冰水了。总的来说，实用且不贵，可以闭眼入。